王鹤棣这愤怒的一脚险些断送自己的职业生涯。2020年，王鹤棣作为明星球员参加综艺《超级企鹅联盟》，和职业球员们切磋球技。在比赛进行到最激烈时，对手将王鹤棣的队友撞开，打破防守，并成功抢下了球。紧接着，对手上篮扣球，一气呵成。裁判也示意两分球有效，并判王鹤棣队犯规。得知自己队被判违规后，王鹤棣一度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甚至直接对着裁判飙国粹。而辱骂裁判的后果就是王鹤棣被吹技术犯规，情绪失控的王鹤棣直接愤然离场。离场期间还不忘踹了一脚甲方广告牌，以此宣泄不满。节目播出后，王鹤棣火速登上热搜，他那一点就着的暴脾气也遭到了广大网友的批判。还有不少迷妹无脑的站在王鹤棣这边，表示哥哥越骂我越爱，可更多的是对他的口诛笔伐，认为王鹤棣刚出道实在太嚣张。随着舆论的愈演愈烈，王鹤棣连夜发表小作文道歉，表示自己身为一个成年人，没有控制好自己的情绪，言语中也尽显委屈。但是这也不是王鹤棣第一次因为情绪差点没有出头之日了。在19岁的时候，王鹤棣参加了一档选秀类的节目，可没过多久就因为表现差面临被淘汰的命运。当时何老师看到了他身上的闪光点，并且考虑到王鹤棣与其他选手相比经验略微差了一点，而且并不是科班出身，所以何老师想再给他一次机会。而节目组的规定是，想要留下必须要戴上面具，并且整个表演过程都不能露脸。而当时的他因自尊心作祟，直接当场怒摔面具，扬言直接把他淘汰就好了。直接把我淘汰了行啊，为什么要让我戴个面具在那里逼着你们瞎玩啊？而当时的他只有19岁，这是年少轻狂的时候。何老师看到这一举动，不仅没有生气，还到后台暖心安慰他：你让我们看到你有东西没出来，也许戴上面具会帮你退化，请你不要辜负我们在你身上给的热点。如果你后面还是个什么都不会没有表现的小孩，这个面具就拔给你。这一番话深深刺痛了王鹤棣的心，在后面的节目中，他也是用尽所有的努力，一次次突破自己，最终拿下了节目总冠军，同时也获得了节目组提供的出演5部剧主角的资源。也正是因为这个节目，王鹤棣被柴智屏看见，并且让他出演《流星花园》中道明寺一角。所以没有何老师当初的鼎力相助，就没有王鹤棣的今天。后来王鹤棣也懂得了何老师的用心良苦，在参加《快乐大本营》时，当众给何老师道歉，并且表示自己非常感谢何老师。何老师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你。总有一天我会成为一个让你骄傲的王鹤棣。何炅听完直接被感动到热泪盈眶，此时的何炅真的为王鹤棣感到骄傲，而王鹤棣没有辜负所有人的期望，虽然不是科班出身，但他的努力是有目共睹的。